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巴拉。最近这个世界对第一批90后真的很不友好，只是奔三的年纪就被定义为中年人了，甚至还被说油腻。不少男生看到这个标签都纷纷甩脸表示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但不幸的是，生活中的确有不少未到中年就已经开始油腻的男生。更可怕的是，有些男生油腻而不自知，还想找女朋友，不存在的。今天我们就来说说那些油腻的中年男人的标志，请大家自觉对号入座并自我反省，谢谢。一、自我吹嘘。跟女生聊天不是你的专业领域或者熟知的事情，还要充当专家，明明不懂还要装作一副涉世已深人中精英的样子。女生不是傻子，听得出来的，只是有些时候不想戳穿你而已，心里已经一万个嫌弃了。健谈可以，吹嘘可以，但是要注意尺度。不知道尺度在哪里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该收，看看你对面的女生那尴尬又不失礼貌的微笑，你就该收了。二，把钱当作女生拒绝的挡箭牌。她不主动找我一定是因为我没钱，她拒绝我的礼物一定是因为我没钱，她总是对我爱搭不理一定是因为我没钱，她不喜欢我一定是因为没钱。兄弟们醒醒吧，她不喜欢你只是单纯的不喜欢你而已，或许不来电，又或者你没有吸引她的特质，不要总把钱作为你失败的挡箭牌。你总是贬低女性，却又想得到她的青睐，总把现在的女人都很现实，都拜金，哪天老子有钱就包养她挂在嘴边。拜托，不是所有的女生都是你以为的那样，一个总把钱挂在嘴边的人真的很油腻。三，大金链子小手表，一天三顿小烧烤。这句话可以说是垄断所有油腻之人的概括词，它的言外之意就是穿着很辣眼，戴各种大珠串，皮带处挂一串晃得叮当响的大钥匙，装饰也很辣眼，车内后视镜挂佛珠，播放的曲目要么是汪峰的，要么是草原歌曲，手机壳使用左右翻盖手机皮套。如果你符合以上任意一个特质，很抱歉，你已经油腻了。那么如何去油腻？前段时间著名中年作家冯唐写了一篇文章，如何避免成为一个油腻的中年猥琐男。他在文中列举了他认为避免成为油腻中年男的十点要求，送给大家。第一，不要成为一个胖子。第二，不要停止学习。第三，不要呆着不动。第四，不要当众谈性。第五，不要追忆从前。第六，不要教育晚辈。第七，不要给别人添麻烦。第八，不要停止购物。第九，不要脏兮兮。第十，不要鄙视和年龄无关的人类习惯。好了，油腻男孩鉴定完毕，你们心里有点数了吗？欢迎关注我们的头条号坏男孩，点击主页下方的免费福利，我们有精选的聊天秘籍送给你哦。